段子界泥石流尉迟琳家做客演说家，趣味讲解主持人与演说家有啥区别？主持人跟演说家最明显的区别是什么呢？主持人有手卡。著名导演王朝歌燃情讲述：我为什么不能饶了自己？三分钟，我控制你的脚；13分钟，我控制你的眼；30分钟，我要控制你的心。脱口秀女爷们欢乐演绎东北女人的彪悍人生。都说东北女人彪悍，是因为她们懂得，她们只有像男人一样强大，才能够撑起这个家。失联马航家属泪目陈说，遥遥万里寻亲之路。3年前，世界上一架最先进的波音777飞机承载我的母亲消失在地球。骨灰盒设计师竟对生死，当亲人离去，我们该如何安置亡灵？在这个有太多不平等的世界，死亡可能是唯一一件众生平等的事情。精彩内容尽在9月6日演说家。